Hello，大家好，我是阿红。那今天来到 Octopus 的教学第5课，延续上周的这个教学题目哈，我们来看一下后面2台机械，安川跟发那科的这2台哈。那发那科这个的话是地轨轴加外部旋转轴，那其实这个就是8轴的一个焊接应用。它焊接的地方就是这一个哦，那这个接缝的部分哦，那。OK， 我们开始做一个焊接的动作，进到程式这边来，然后发那科控制器这边是 JR 的部分，那程式，然后我们选择群组1这个焊接机线加地轨轴，还有外部的这个旋转轴创建。进来之后呢，我的习惯会先让机器人先移动到这个比较近的位置。这个好，那存下第1点哦。OK， 这是我的第1点。哦，那这个点其实我想调整一下哦，因为它现在其实在起点上面，然后我把这个点给调掉。OK， 大致上是这样。好，更新。好，那我们来焊的这个。好，那今天这一块其实是需要有一点调整的哦。那我们来看一下新建啊，创建路径。然后，如果以传统的这个点法的话，面跟墙它其实是可以点出来的。会，面跟墙，哦，它其实可以点出来。可是因为它的面比较多哦，而且它需要转弯，那这个可能比较不适合。所以这个的话呢，我个人比较建议是用点哦。那我们用点来看，我首先点这个，好，等一下会发生另外一个问题哦，等一下各位看就知道。好，那我先点这个，然后呢，我再来点这个点，然后我再来点这个点。这样子，好，我们先这样看，哦，这样就会看出问题哦。来，更新执行。哦，有没有发现我的焊枪位置跟它的预览位置好像不一样？哦，它差了180度哦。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模拟的设定跟我们的机台的图形的设定不一样，它在哪边建立？我们回到机台这边。把这个锁拿掉，有一个通用的，这边有一个刀具移动的向量哦，把它改成 Y 正，这样就一样。这其实就是图形跟那个软体上的沟通，它给了很多灵活性可以应用。好，那回来到这边，我们来试一次哦，建立路径，然后点到点，点它。然后点中间点，然后再点这个末端点，这个有点比较需要有点技巧，移过来。好，然后呢，我再来移过来，然后再移到中间这边，然后再移到尾巴这边。OK， 那因为尾巴这边它其实有辨识到它后面是有墙挡住，所以它的焊枪的头会自己闪。那起始的部分的话，因为起始它没有任何的依据，所以它只好会这样像这样戳下去。所以这个点呢，我们等一下会靠姿态单点来调动，来把它调掉。好，那目前点完大概是路径是这样。那再来就是我们焊接的时候，其实很强调我们的铁水是尽可能可以渗到我们零件里面，所以我们这边竟然去选2等分嘛哦。那其实我们的旋转轴很重要，因为你看我们在焊到后面这一边这一侧的时候，我总不可能做仰焊的动作吧？仰焊其实这样子有可能铁水会流出来哦。
焊接品质不好，所以这时候我在零件定位器这边，我会特别去抓这边一个对抗重力，好让它的这个焊接的那个铁水是跟我的地板是垂直的，哦，就看对抗重力，就是焊枪的头是垂直地板的这样子，像这样子。哦，各位如果有注意到是这样子，哦，我的零件啊跑掉了。OK， 让它是垂直地板。好，来更新模拟一次看看有没有。这一次我的焊枪的位置动作就跟模拟是预览的图形是一样的。那因为是对抗重力，所以我在转弯之后的动作，这个尾座它是要跟着走，它没有一起动，动一下。有没有？它这边转过来，转太慢了，太婉转了。这我们可能要调整一下。好，有几个点需要做调整。来，我们来把它重新点一次。第一个我点这个点，然后这个点，然后点这个点。这时候其实我会做一个这样的动作，把它分开点，角落就归角落来点，角落这个点就是这个点。你看这个点会特别歪出去，然后中间再给它补一个点，让演算法知道说它已经要渐渐转过来，然后再过来是这个点，然后点到这样子的一个点。那正好帮你补那些动作。那一样，这边中间点这个要一点放大来一点。OK， 我们看到十字重合，一样尾巴到这里来，上一动，合起来。这个点不能这样。在这里合起来，好，漂亮。来，我们整理一下，再看一下等一下起始的位置，我们等一下再来做调整啊。主要先看这姿态到底有没有办法摆回来。这边就开始摆过来，然后再摆过来，整个焊枪摆，拉回来。那其实这动作很漂亮跟我们在线上直接做视教的动作基本上是几乎是一样的推出来再上来。好，这动作完美，我们就建立。那为什么我说要出来调？因为它这一个功法在外部这边可以允许使用者来做一个调整，有吗？好，那我第一个它下来的这位置，我其实没什么意见说实话。那其实我们可以做的是怎样？我们把它调一下那这个位置的话要调整，点机械我们让它往 X 轴方向过来一点，更新，有没有？更新掉了再来，X 轴 ，X 轴这边，这边用扣的给它扣个20 mini，拉出来一点。好，然后这个是接近点，这一点其实还没焊下去这点其实还要再出来，所以呢，一样我也是扣20，全部让它出来。这个点被我按到了，那怎么办？这样，我们直接建立一个点就好。我只要这个点的位置，我们把它点回来，这样子。好，然后我让我们的手臂移到这边，在这里，手臂移到这个点。好，我要的是这个点。好，然后我新增一个线性。直接更新，好，回来了。OK， 这是我要的然后把这个路径给杀了
这点也杀了。好，那过来这个条件回来动作，好，到这边，到这边。那这边的话，我要怎么办？其实就是这个有点是像是一个动作啦，姿势上、角度上的调整。这时候我要沿着哪里调？沿着 Y 轴来调这个角度。哦，以它不会撞到为主。这个，然后这样角度 OK 了，我们就把它更新掉。然后这边我们可以新增之前多一个点。OK， 那这点是怎样？这点就是我们移过来的中间点，因为这是一条线，我知道。好，那这一个呢，我会把它更新掉。为什么？因为从这一点到这一点它是需要一个回正的一个空间哦。各位可以看一下，像这样子。哦，对不起，从这边开始，它过来总要回正，再继续往下焊下去。哦，这其实就是一个过渡点了。然后后面呢，再过来做这样子一个移动。哦，那这个动作其实很漂亮哦。任何一个点是需要单独调整的，这非常方便哦。或者是你不想这样直接看，你可以用我们键盘往下按。哦，像我觉得这个角度它整个可能转太多，整个焊枪转这样，我怕它会有什么问题。OK， 那怎么办？我现在这个动作嘛，我点机器人，我们还记不记得我们有沿着刀具轴旋转这个方向？好，那我怎么样？把它转过来就好。所以是这样，非常方便。更新好，然后我的键盘往上按，我的上移动在这边。好，来，我的点8号路径啊，不，第8点往下，再往下，再往下。哦，这个调的方式非常方便哦。那我要模拟怎么办？点路径执行。哦，那这动作就会非常的漂亮，非常的顺，而且是可以用的动作。那也就是软体它的灵活性、可调性。而且你这样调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其实是你在调的时候是8轴的路径。哦，有没有？现在这个路径就很漂亮，不像刚刚有一个很剧烈的一个转动。哦，那前后对比起来其实会差很多。那我们就一路让它焊到后面结束。好，焊到后面结束。好，然后到这边还记不记得我们上礼拜教的上一期所教的我们的转换在这边啊？我要怎么转？平移吗？我直接这边到这边就过来了。哦，这是2个的，那我要转一次吗？转一次就好了哦，一个就够了。哦，那因为这是一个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不要，我们这一个就另外写当练习好了，这不能这样转，但是可以这样旋转点，因为还有这样，它是180度对称的嘛。好，那我们用旋转，我们尽可能偷懒。那旋转还记得吗？我们点的话不好点，圆弧中心，这个。哦，这不好点，我看看有没有比较好点的地方。删除。那这个圆，这个圆，这个圆。这个圆不好点了，那我们点这个圆好了。这边，还有这边，不行。好，圆的不行，那我们近色。好了，这边变到这边来，这种总可以了吧？点到点，这一点到这一点，近色。
OK， 这样总可以吧？它是180度的。OK， 可以，非常漂亮。好，转换。那我们来看一下转换的能不能用哦。喽，来转过来 ，reset 执行，速度变快。好，换对面，动作标准，很漂亮。OK， 那其他的2个应用的话，就各位再看一下。好，这个要自己点一下哈。那我们接下来要讲另外一个哈。好，我们上页好了。这边有一个 MRC， 它是那个安川的控制器的哦。那这边我们今天要讲叫做2机协作同动的问题哦。那这一块会再多一起讲另外一个动作，今天先讲就是协作的东西。那这个协作并不是人跟人协作，而是2台机器人工作的其中一种状况。那我先点，现在我这个程式1呢，它是有跟我们的外部的旋转轴做配合的。那我在写的时候，我可以先把姿态确定，来，我们先把姿态定起来。我今天是这个焊枪的，我先把姿态定下来。世界坐标，好，先这样，第一点，再来建立路径，这边底面跟墙面，好，路径生成。那这边的话，我们就选一下对抗重力，好，对抗重力，那创建，这是直接模拟。OK， 它可以这样做。好，那因为我另外一台机台要一起跟着走，然后，怎么说？我并不希望它的摆幅这么大，所以我可能会倾向把我的这个焊的这个外部轴的角度给缩小，变成是60度。正负60度，它原本是179了，那我这边先改60。我不希望它变这么大，因为等一下另外一台机台要配合的时候，它有可能会过极限哦，所以这个摆幅就小一点，摆幅小一点。好，那 OK， 这是一个。那另外一个机台我们也来写哦，新的程式。好，第2台我就不要写到外部轴了，一样。我先抓姿态，好，第1点，来新增，一样哦，底面跟墙面，新建。好，我来让它走一次。今天我单纯只要走它，设为主要，单纯只走它。好，焊接。这其实有一点会太远了，对他来讲。然后我这边要做一个修改，反向从对面回来。好，然后因为这一只手臂它在外面，所以它有些角度是比较不好达到的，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修改。好，这个已经太远达不到，这个走过极限。好，那其实这样看起来应该是这只手臂它会比较需要有外部轴辅助，所以这个程式呢，我把它删掉。那我这个也删掉，重写哦。新的程式，但看起来是这只比较需要外部轴。好，那一样
刚刚的事再做一次。好，来建立路径，这2个点，创建，然后模拟一下，看，又过极限。那可能这边我们来注意一下怎么办？过极限，我们先分析哦，我的整个路径去做分析。有4个点，我们的关节会过形成，好，解决它。我们看它点有没有办法解决。有时候它解决的答案是蛮奇怪的，我们有时候也是要看一下。所以 ，OK， 那这样好多了，好，这样它就不会过头。只是它也是很极限啊，这个角度这样子其实是蛮极限的。好，那这个呢，为了克服它，因为它距离这个轴比较远，它距离零件比较远，所以它有一些极限问题。那我就用另外一台来合它。好，我们第一台一样，我要焊这一边，一样的设定先来哦，焊箱找出来，然后我们的这个旋转的部分，把位置都调好。好，这位置一样的哈。来，墙跟面啊，底跟墙。好，来看一下这样子创建，分析看看有没有极限位置的问题。主程式，那现在它是主程式。有，还是有办法哦，把它解决掉。好，我们来看一下解决的怎么样。因为这一只它就变成是要自己去摆，它没有外部轴。好，那这2个路径你说能不能协作？就是一起做可以哦。怎么做哦？我们来新增一个程式，它是在属于这2台机台，可是它是共同拥有的，所以它是知否控制器的状况。然后这边有一个同步，程式1跟程式2来同步。然后这时候我们来看一下状况。那我们要把这个主程式变成是它设为主要设定。看这个有没有？这没办法。好，就这样了。好，这时候会发现，我这一只手臂是从这边焊回来，另外一只是从另外一边焊回去，这样子是程式会打架。那我来换个设定哦。我们把这个焊的这个路径呢，让它做一个反向，让2只手臂从同一边开始焊。因为它在焊的时候，同一边开始焊，2个打的角度其实是会一样，它的外部轴打的角度是一样的。我来看一下，有可能某一只的极限位置是应该是这只超极限的。好 ，OK。这个它的这个状况呢，我们可以怎么做？一样求解，主程式分析。分析完它有12个点是关节的位置极限了，那有16个点是无法到达看看有没有办法把它解决掉。OK， 这样会有6个极限位置，7个没办法解决。那我们来看一下它没办法解决的地方。一开始起步这边是解决了，好，到这边看起来是应该是我们的这一只没办法解决，是吗？看一下这一只，.25
另外一只呢？重来哦。OK， 哦，这边的第四轴已经到极限位置了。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我们来看看这个是第25点哦，看25点在这里是吗？再更往前一点 ，OK， 24点就已经极限了。那这样子，我们来转转看工具轴有没有办法拯救它哦。它这个角度也是不行，这个角度其实可以做。等一下，我先确定一下，这个角度到这个角度。哦，它经过起1点，所以 OK， 我懂了。这样有办法，好，闪过去，到这个角度还是一样哦，让它躲过这个起1点。那这里让我们来调一下哦，让它躲过去。这个也是让它躲过去。这个的位置是不是可以不要这么的边呢？25，我们来看一下哦。好，不然改变运动类型。这一个点跟这个点，好，把运动类型换掉。OK， 那从头再来看一次，两只一起做。哦，更多其实是它的这个姿态上的状态哦，所以可以看到刚刚看到一个很惨的事情哦。这边移过来，开始焊，好，到这边就到这里，这个点，它刚刚会飘起来哦。换回来好了。它的这个问题，这边这个点跟这个点姿态上，哦，这两个点的姿态上，好，把姿态换过来。OK， 这样的姿态是可以完成的。好，那是我们刚转了角度，把那个姿态避掉了哦。OK， 可以看一下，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好，基本上我是用角度
姿态的角度去克服，把这个状况克服掉。那这是它的一个协同应用了哦。因为有的时候说真的，你2只鸡的手臂你要这样写，你就是很困难。但是你说这样写，它其实工作效率会不会提升？会，一定会提升哦。那当然，这个路径就是要它可以调，而且灵活性要够高。好像这程式它还有它的完善空间在哦，都可以再优化它。那至于怎么优化，就要看各位去慢慢去调整它。那软体它是有这个弹性，可以给各位去优化它的动作。那这个动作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个同步工作哦，在这边我们的程式3同步工作。然后 Octopus 呢，它的好处就是允许多机一起模拟，有没有？5只鸡的手臂，它其实是同时模拟工作的。那它其实我现在是把它摆比较开了。如果我把它摆在一起，可以看状况，就是说这2只或是哪2只会不会敲到，或是哪几只会不会敲掉，或是工作上会不会有互相干涉的问题哦。那这都是可以从软体上面看出来的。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实际现场上，如果你真的只是现场试教的话，它会做不到，因为现场试教你要这么多机器人在同一个范围做，你要调很久。那如果说用软体做，你可能真的是一个早上就做完的事情。OK， 以上是今天的内容。那如果说有需要知道什么讯息，或是看到什么样的一个应用，那或者说是需要试用版软体，都可以在下面留言。那我也会把今天这个档案呢放在评论说明区，把这档案放在说明区给各位下载。说明区也有试用版的一个连接方式，可以给各位使用哈。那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也可以欢迎大家来留言跟我讲说需要试用版，或是想要知道什么讯息。那我们目前呢，对于说学校的部分，如果有老师是想要使用 Octopus 做教学的话，可以留言来跟我们讲哦。那或是到我们官网留讯息，那我们会提供试用版跟教学版给老师，那也有教学资源。那今天是以上的内容，谢谢大家，我是阿宏，下期见，拜拜。